然后所以呢，我们现在要说的事情呢，就是今天呢有一个线性组合的意思，就是非常重要的动作，线向量空间非常重要的动作，前面乘掉，然后先加起来。那这一路加起来是不是还是在那个向量空间里面的东西？当然是啊，为什么？因为乘量乘法它也是属于 V， 没错，它封闭性，这个属于 V， 没错，封闭性，这个属于 V， 封闭性，然后相加加法也有封闭性，所以这个整个还会属于 V。好，这个就叫做一个线性组合，我写在这边好，这还会属于 V， 所以这个叫做一个线性组合。这个动作叫线一个线性组合，然后我们以后很喜欢用各种各样的线性组合把新的向量组合出来，或者新的向量生成出来，然后这个叫做线性组合。那我们来再看，线性组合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哈。为什么一边讲一边笑呢？因为这个很重要性，通常这看起来就很衰败、很没有水准的样子。今天呢，如果有一个向量空间，然后这个 SPAC 实在太长了，在我们生命中的有一天，总有一天会把它缩写成 SP。好，这个向量空间呢，今天我们有一个向量空间，然后呢，还有任意的。任意的向量 x1 x2 到 xk 它是在 V 里面，这样任意的 V 里面的向量，好，就是这个向量空间，然后有任意的一组向量。再刚刚少说一件重大的事情，一定要有限，我们做线性组合的时候一定是拿有限的向量来做线性组合，为什么不可以拿无限多的向量线性组合？为什么开心啊，这无限多个向量，看淘气万千，无限多个向量线性组合。这线性组合我们可以拿非常多的向量，2000万个向量线性组合可以，但是一定要是有限的。为什么？其实答案非常的简单啊，答案非常简单，这样但是说出来以后大家会对数学家很失望，就是无限的我们不会加，就是这样。我们如果想成电脑也知道，我们无限的向量要相加，其实我们也不会跑，不管我们的记忆容量多大，我们也跑不完。所以无限的因为我们不会做，所以我们就规定不可以，所以一定要有限的哈，就线性组合一定是有限的向量来做线性组合，不可以拿无限的多个向量，所以就不叫做线性组合。好，所以线性组合一定要求有限的。啊，这刚刚要说的另外一个重点，帮我提再补充一下。好，所以现在呢，我们有任意的又是有限的哈，有限的向量拿出来。然后我们会发现呢，零一定是会被它生成的，不是简直废话。Linear combination， 我决定一定要说起来，就线性组合，x1 到 xk， 它一定是 x1 到 xk 可以生出来的，就是零。为什么？因为前面都乘上了。因为啊，也不要写存在，就是零等于正常数实数的零乘上 x1， 所以这样是零，加上零乘上 x2， 加上点加上零乘上 xk， 就这样。所以零的确是任何的一组的向量的线性组合，就这样，所以一定会生出零来。好。那个我们当然也会写成这一种高级的写法，就是零倍的零乘上 xi， 然后加起来 i 是等于到 k， 然后这个就是那个零一定是任意的随便找出一堆的向量来，然后零一定是它的线性组合，就是这样，其中的一个线性组合是当然的。好，所以现在我们终于要进入我们的重点，我们知道线性组合之后我们要进入重点。那我们要经过的重点就是介绍什么是线性相依，什么是线性独立。所以简单的说呢，我们最后希望导向的事情呢，就是只要有一组向量出来，可以其中的一个向量可以被其他生成的话，我们就叫做线性相依。如果没有任何的一个向量都不可以被其他人生成，不管是一个生成还是一起全部一起来生成，都没有这种事情的话，我们就叫做线性独立，就这样。然后你会发现这样子定很直觉，很有道理，可是很难检查，
很难检查，真的很难检查，尤其线性独立。线性独立的时候，你就 变成说，哎，我现在要每一个向量都拿出来检查一下，它可不可能被别人生成？哎，这感觉上好像很难检查哦。之后我们会发现，这个其实没有我们想象。